这个是给北京的粉丝定制的一个貔貅茶盘，粉丝要求材质用缅甸花梨木，学名大国紫檀，尺寸在60×30左右。茶盘左上角雕刻金钱貔貅，貔貅的寓意比较好，大家可以上网查一查。盘面上下干湿分离，隐藏排水在右侧，做好就上环保清漆。好的，这就帮他安排。现在看一下制作过程和成品效果。